今天是一期生鲜类的开箱合集，因为大家经常会问各种食材是哪里买的，就索性把近期收到的每个单独拍下，再合成一个视频跟大家分享。其实生鲜我是挺不敢分享的，因为批次不同，收到的也可能有一些不一样，而且一般不能退货，是有可能踩雷的，所以请谨慎理性种草。第一个就是我踩雷的西兰苔。很少在网上买蔬菜，但是西兰苔实体店经常买不到，所以这次想尝试下网购，结果就是大概有1/3的花头发黄了。西兰苔是芥兰和西兰花杂交的产物，花头发黄还是可以吃的，但就表示不怎么新鲜了。这里想分享的是大部分蔬菜的保存原则，就是低温、避光、保湿，所以这个我是放在一个密封的容器里，上下垫上厨房纸巾，冷藏保存。这是我做实验存放了10天后的效果，总体还可以，有少数花头发黄，当然新鲜买新鲜吃是最好的。然后是一位山东朋友寄的海鲜水饺，收到都还冻得硬邦邦的，据说是青岛当地比较有名的实体品牌，有鲜虾口味，一个饺子里2颗虾仁，鲅鱼口味，墨鱼味，黄花鱼。配料表看着还可以，试着煮了一些，不同口味面皮颜色也不一样，拼在一盘也挺好看的。再配上一盘蔬菜，一杯豆浆，也算是又快手又元气满满的早餐了。黄色面皮的这个是加了南瓜，黑色面皮的是加了墨鱼汁。第一次吃鱼肉馅的水饺，一开始有点担心会腥，实际吃起来味道真的很不错，很鲜美。老公边吃边说好吃，面皮也很有嚼劲，加点紫菜、虾皮、香菜、醋带汤吃也很好吃。下一个是法国银鳕鱼，以前都是单片买，这次是买了一整条，感觉这样会划算一点。我是买的最轻的4斤的一条。银鳕鱼主要是鱼油含量丰富，比起三文鱼我更喜欢这个的味道，比较适合清蒸或者加点黑胡椒盐简单煎一煎，挤点柠檬汁蘸点蓝莓酱也很好吃，冰箱里囤着不想去买菜的时候吃起来方便。以前我还会网购比目鱼，现在发现菜场里有更好更新鲜的就不囤了，其他鱼我就不太会去买冷冻的了。然后是马苏里拉芝士，这款是回购的，它是原制奶酪，比市面上很多常见的马苏里拉配料表更干净，没有防腐剂，拉丝效果也很好。缺点是要自己刨丝分装，松的刨丝器不太好用，是个体力活，可以让家里更有力量的人来操作。看着这个刨丝的过程还挺治愈的，我是特意买了这种小盒子来装这个。分装后冷冻保存，要吃的时候再解冻，解冻后也要尽快吃完，不然是真的会发霉变质的。然后是叮咚买的香蕉，这个就是前几天可以观赏，成熟后又可以吃。发明这种卖香蕉方式的人是懂营销的，让我一下子买了10斤的香蕉，但生活还是需要一些小新鲜小惊喜的，反正我每次看到都觉得眼前一亮。这个香蕉是可以插瓶也可以不插的，但不养在水里就可能底部容易发黑，然后大概2-3天后就开始告别焦虑，慢慢可以吃了。这款品种是丑椒，皮薄肉糯，是我平时就喜欢吃的品种。我们大概吃了10天，发现内部也开始烂了，就把它们一根根包起来冷冻保存，可以当棒冰吃，也可以用来打奶昔。叮咚还有一些我经常回购的，比如即食的牛油果，比如有豆制的香干，有豆制的豆制品都很好吃，从不踩雷。这个香干我经常都是这样简单的蒸一蒸，但是每次都会感叹太好吃了。这款虾仁没有添加剂，没有保水剂，配料表只有虾仁，去过虾线了，解冻后也没什么缩水，活动的时候就会囤几包，冰箱还会囤很多生鲜的东西，不想买菜的时候就这样煎一煎很方便。下一个是面包，面包我是要么自己做，要么买一些配料表干净的，这家是我回购过好几次的，欧包为主，用料十足，蛋黄肉松麻薯和雷神巧克力是他家的爆款，这次是买给我侄子吃的，因为他喜欢，我减脂期是不敢吃这个的。黑麦亚麻籽硬欧包是我自己吃，里面坚果很多，一整个的话热量也很高，所以切片分装冷冻保存，要吃的时候复烤一下，一餐也就只吃个1-2片。他家的面包如果不及时放冷冻也是真的会发霉的，
都是亲身体会。最后是一些香草类的绿植，迷迭香、罗勒、薄荷、百里香，做一些地中海料理的时候会需要，但每次需要它们的时候都不一定买得到，就干脆种起来。之前也种过很多次，其实是挺好养的，但是我经常长期不在家，就养死了一批又一批，准备到时候把这个小阳台也改造一下，再做一个自动浇水系统就不怕了。其实还买了些性价比很高的牛排啊什么的，但视频有点长了，如果大家喜欢这类视频的话，我下次再整理一些合集。好了，那今天就先这样，拜拜。